不会痛啊，脚不会痛，大力一点，大力一点，大力一点，不能提给机啊，我们那边没有提给机。那个客人就拒绝往来户。我也不爱做。那你就不要做，你就做分体那男师傅不做脚会饿死。哦，对了，听说。对啊。你不要去养生馆了，自己开啊。要开，还要再磨练，还要再磨练，没那么快，没那么快。去养生馆那个分派系，派系啊，他要跟对那个师傅啊，因为内底有个大拳，大拳你知道？大拳就是会加整架，收骹皮，收整架，啊，搁会当迄就是大拳，迄大拳，迄介绍上好。工具啊，工具假的，比较轻松。龙师傅他们那边有。你们没有？有吗？文章雅是有这个，文章雅是有啊，有修脚的。是哦。今摆拢扩大较侪啦，拢无迄个固定啦，那都要调的。以前是有这种师傅的，他们做一个客人28，对，28才哦。对，老板2啊，他8，因为他生意很好，什么都可以做。老板2哎。对。这个，那就是那生意肯定很好，他才可以谈到这样。对对对，啊，要不然都是55、46。哎，要3期的话，就是自己要有客人，自己会教客人。老点不够多。对。同学都还没有来。要靠客人啊，同学是跟他去旁边一摆两摆呢。我自己都要倒贴。不然拿个8折券过来。这边很低哈。没有话，我可能按100分钟我赚的。没有啊，叫老板。他不会屌我，他那么。你同学要打5折，就是自己约就好，不用去那边给老板抽。就说班上有20个同学。包括那第那个台北那个啥，台北那个艋舺。陈建南，陈建南。万华。陈建南，你们应该没有上过。陈建南我上过。我艋舺那一间吼，1点钟400块。有那便宜。啊？对。1小时。里面有30几个人在做。小底哦。常常这边。身体是吧？很便宜耶。最便宜的，台北是最便宜的。它是给那个工作人的。我去的拢2、3点钟的。1200吗？社会吗？400块。对啊。400块，你做3小时也是400。啊，我1点钟就10几块啊，我去遐好掠3点钟我会好啊那个。哦。过去了。反正大陆都点打。那个不是点来，帮你不要手不要太硬。劳工。这里嘞。要放放。对。有好一点。你因为你的手上这个有的是要从这边往这一直放下来，放到这边。所以我觉得。因为连带到这边。对啊，它筋啊，这个这条是会筋。会筋，对啊，我就是咳嗽一直揉到骨头长出来。咳嗽的话，你就这个就是这个地方做轻微这个因为细脚哈，因为手温入这个脚这边压下去，压一下。就是心比较弱。好，压几分钟。不要做激烈运动。有氧。这是会筋的。慢慢。它这边仪器是这叫内关穴。沙哑，烧香。它跟心有关，干咳。对，烧香在这个有没？我们在会觉得很麻，是因为。这个仪器这个地方是很痛。咳嗽的话，对，就是这边是塞住。裂切是这个手指，你们自己的手指。这个就是跨上去。3寸。好，这样跨好，就是这个尾巴，手指的尾巴这边有一个那个骨头哈，有缝，有那个缝隙。好，对。这个咳嗽都有用的哈。这个地方。这个吸了。对，
切，可以切是往这走一下，这个那边骨头的酸的地方，这里你看啊，梳要长，因为有的树它很好用啊，像这个这边是养老，这边也是你把它动一下哈，里面也是有一个缝隙，所以一定就会有。啊，哎，针灸拢爱点要长，啊，治本就是动一动，然后让血管。那些也不一样，就是要不然就要平针。对，因为这种如果针灸按你没有的话，就是用压的压点，压久一点，压久一点的然后话，按的时候也可以这样动。大概压，这样连续压了5、6次都可以。嗯。还是嘛，你第一个是少，啊，很不舒服，怎样不舒服？他妈妈走，客人太多你慢慢了。走，你看，这样压下去，对，压下去，如果这一条筋会痛，就是妈妈走，他不会痛就不是。很紧，很紧，然后主要是痛在大鱼际大鱼际这里，跟我差不多。那个点好刺激，哦，就这边这个也是要把它刮开哈。要忍耐，要享受，我知道，享受那个痛感。他在表演啊。你就左手不能处理，我就会捧起来。唱首歌吧，很紧绷的。现在不行，热水。只要我长大。这块筋内底，有没有听到声音？啊？痛了有没有听到声音？有感觉了哈。老师，我没有听到，大声一点。再大力一点啊！要在那叫啊！不要闹，那表示老师你用的太小力，他叫不出来。不要闹啦！我跟你们没仇呢。就是心脏这有的不一定说是然后看卡住哈，这有的是要。不要闹，听哈。有。học được giá lắm Kỳ cục ha không quý thì ăn 伸展， cũng mà nó quý xong thì 因为这边也前面有伸展器。听感动了，那比较有比较好，比较好，那要刮几次哈？刮几次有时候这个地方要压一下。就要多做，就很舒服。你怎么都有飘飘的声音？筋对只对哈，咱这腕关节这拢较会去使用。哦。嘛，定下你做起来。好，谢老师。应该比较好。有比较好。松多了啦。对啊，那个有上面。